咦，喂，簡Sir，咁耐冇見嘅。係啊，嚟做到新西裝，遲啲著啊嘛。你睇下呢排少咗喐動，啲尺寸都唔同曬啦。等我同你當下新先啦。咦，真係好似反彈咗喎。咁唔知個市會唔會繼續反彈嘅咧？知你關心個市啦，講下中國先啦。最近商品同埋製造業價格回升，有助工業利潤反彈，但係內地嘅刺激經濟政策似乎偏向中性，融資活動減慢，貨幣增長都有所回落。不過中美關係依然緊張，所以我哋對中國市場稍為樂觀。哎呀，簡 Sir 啊，你嘅腰圍咧真係有少少復甦跡象啊，睇嚟要做鬆身啲啦。係啊，寬鬆啲就啱啦，好似美國咁。經濟數據持續有改善，早前的財政措施短暫增加了當地人的收入和儲蓄，不過消費可否持續復甦就要視乎新一輪推出的紓困措施了。而且美國大選結果已經塵埃落定，主要來說未來稅務、科技監管和環保政策都會影響相關板塊，整體來說我們對美國的前景較為樂觀。那歐洲的料你是怎麼看呢？一般般啦，市場對早前公布的歐洲復甦基金反應正面，落實的話對於一些歐諸國例如意大利、西班牙受惠的幅度都比較大。不過近期就復甦基金的管制出現爭議，市場擔心有機會押後推出，加上英國脫歐等等的消息，都令到市場還有少少不確定性。整體來說市場較為保守。哎呀，謝謝啦。那日本會不會好一點？日本換新首相冇耐，市場預期新上任的菅義偉將會延續安倍晋三的經濟和貨幣政策，繼續支持經濟。嚟緊我哋期待新任的首相會好似安倍晋三咁長期執政，為日本帶嚟穩定的政局。另外，日本的經濟活動最近都回升緊，企業負債低，公司即使盈利下跌，都有能力繼續派息，所以我哋對日本的前景是樂觀的。是不是想問問亞太區呢？亞洲的復甦趨勢較為穩健，企業盈利反彈領先其他國家，走勢令人鼓舞，加上估值合理，所以亞太區的看法都是樂觀的。不如等我們總結一下環球形勢吧。其實投資和我們日常生活息息相關，想為強積金投資增值，自己除了要留意市場走勢之外，還要加上我們富達投資團隊的專業分析，那就夠了全面了。我知道有簡Sir，MPF 就一切從簡了。